这是一款2022年升级版酒店御用的羽丝绒枕头，外壳采用 100% 天然防雨棉布，这面料可防止填充跑绒或漏绒。填充方面，我们采用 100% 超细羽丝绒，羽丝绒的支撑柔软又灵活，可以因我们睡眠时的各种姿势给予最佳的支撑，绝对让你仿佛睡在高级的鹅绒枕头那样。而且羽丝绒非常卫生，没异味，抗菌，不会引起敏感，最适合大人小孩用的一款枕头。枕头侧边有着3公分加高设计，这可让枕头更加丰满结实，可达到护颈最佳效果。这款枕头可以洗衣机洗的，建议一年洗1到2次，经常把枕头放在阴凉的户外通风，能让枕头保持最佳蓬松效果。还等什么？快把酒店睡眠搬回家吧。